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对的，蒸蛋好快啊！拿刀给你切蛋，有几颗蛋？来，几颗啊？几颗蛋？四颗啦，我四个愿望啊！好哎，金石堂的高汤真的，再开一个灯。金石堂的高汤哦，很好，很好。哇，这都见多菜，乖乖的。对呀，对呀。那个小灯哦，你的手艺，开个小灯哦。对呀，可能需要开灯吧。真的哦，对呀。它有一点点亮，就直接打开吧，因为它大灯很小，气氛很好。好啦，许愿这样子呢？这样你是看到蛋糕的真面目，没关系啊，他已经傻住了，真蛋，他都是这样的，而我已经变呆了呀，真蛋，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真的有情有义，你知道他说这么急是发生什么事了，赶来救援的感觉，有什么事情要告诉我？对呀，蛋不会过来救我，对呀，好啦，健康快乐啊，对呀，真的平安啊，突然间会不会很尴尬这样子？蛋糕这样子。真的越简单的生活好像就是越对啊，是蛋糕，你看大蜡烛，哎，有点羞羞，又来拍照了，有一点羞，应该要拍一下，有录了，走拍照，全都录，做好了是，上座，还端端的这样子，你拿着刀拍照，不用了，拍我全都录了。这许愿要切蛋糕啊！哎，后面背景好凌乱哦。会啦，我们一起吹。嗯，一起吹。生日啊，寿星啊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好啦，这送面的。哎，你抱着帮你开一下，开灯了，开灯。现在切蛋糕了，要现在要已经开了吗？还没有照。耶！拿起来切。还冒烟。OK。拿起来再贴，都可以，寿星高兴就可以。怎么样切？随便切。那就送我了。好大的蜡烛哦！健康，对呀。哇天哪！好笑哦。好。真是。贵妍好棒哦，一叫就来。对呀，对，是突如其来，我只是路过而已。什么事这么急？是哦，什么？大家都很紧张，我想说发生大事，怎么就在后面啊？前面两个愿望要讲，其实我就都已经不在健康平安。桂莲不用播了，这个不是吃，一个健康的平安，好两件事。那我没有，没有，大家都平安。那我帮你扶。啊！拉掉，它真的渗进去了。滴蜡油，汤匙。哎，这懂吗？一个汤匙，不是它那个不是蜡油哎，是它里面的料吧？你看，跟这个对哈，你们是随便拿起来弄的吗？是的，那把蜡烛，那桂莲讲一下，那怎么办？蜡烛还能用？深层感言，深层感言，什么感言？好的，深层感言，敢怒不敢言，敢怒不敢言，急死了，急死了，谢谢。不要说猜不出来，我是因为每一年，其实说实话，每年生日就人家祝福哦，就这样，然后我就忘记了。嗯，就是反正就是这么一回事啊，不会特别把自己的生日记得很清楚啊。嗯，那也从来没有说什么叫做一定要过生日。嗯，然后每一次如果说有记得的话，通常都已经过了两三天。后来想说，对哈，我的生日，那比较感谢是自己家人吧。嗯，然后就会想到说一些朋友的祝福就这样。就算没有祝福也没关系，大家都知道说啊，反正都会有生日。没有，对啊，每一年，对啊，好朋友这样子，在你们那每年啊，就是吧，这样很恐怖，搞怪很多年了。对，明天可能是一个天幕上面插蜡烛。本来想说今年就是说前几天啊，就想到说，哎，你怎么知道？有想到，哎，要十二月，你怎么知道？都是想到账，自己的钱，讲到钱，然后又一些费用，他说对十二月哈好，那想说十二月一号来个年底了，对，然后想自己生日国历啦哈，十二月一号好天气的话可以去自己想去的地方，不信起床下雨，然后就没有动力了，算了，那就在家里窝着好了，睡到饱。
真的是睡到快要中午才起来，然后一样啊，每天还是跑学校，然后又要开检讨会，嗯，很好。继续继续，还在录哦，还在录啊。我讲差不多了，可以不要录了。你要切蛋糕啊！生日快乐！对呀、啊，好了，我在等你切蛋糕哎、欸。你要分平均分给八个人。没有切下去，说不定还就合起来了。八个二四六，那就是，应该就都是叉叉。要切到底啊！一切下去会又合粘在一起。对呀、啊，又合在一起，而且可以拿起来。对啊，分得出来有没有切吗？又合在一起了，都叉叉。哇哦！有没有八份？有，看得出来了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歪七扭八的。对呀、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这个拿掉。好，好，生日快乐！快乐，谢谢，谢谢维啊，生日快乐，谢谢那个贝蒂呀。还有那个赵华的家，然后。